欢迎 DDI 哦。大家好，那我今天主要是 summarize 我们今天两个和 NGO 相关的 session 上来。那其实这边主要我们两个主要想要做的事情，其实就是等于是希望做那个 interface 或是 bridge， 让 NGO 和 GMB 有办法合作，或者有办法用 modularize 做出一些是真的是让 NGO 可以用的这些 module。对，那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讨论到蛮多东西的两个方向，一个是今天 NGO 的人怎么样可以进来 GMB， 那和我们再来是 GMB 的这一些工具人嘛，就是这家那个宅界的人怎么样可以有办法踏进去 NGO。 对，那我觉得有几件事情我们接下来想要做的，那比如包含了比如说像是那个胖卡，基本上在明年开始会想要在接触，因为胖卡其实是在台湾到处跑，然后来接触非常多的 NGO 组织，那希望他会想要把一些，其实如果他的需求不是这么的急迫，有办法可以接到这个 GMB 的黑客松的话，基本上会把人那个转过来这边，然后让那个 GMB 这边黑客松可以有办法成为一个就是接案的这种中心。那另外一个我这边想要做的事情是整理这种就是到底我们这宅界的人怎么样跟 NGO 合作的 workflow， 因为我们刚其实讨论了 NGO 有非常多不同的类型，那我们需要的人和那种合作的方式和文化可能会不一样，那所以我自己会想要就是等于是我们会想要多推一点 GMB 的参与者，然后进去 NGO 帮一些忙。那我觉得重点不只是帮忙真的写出这些 code， 而是我们可以透过这个过程整理出我们觉得哪一些 workflow 是可以 work， 可以让两边的人好好一起合作，然后会有成果，然后大家也可以在里面就是有办法知道自己要做什么的。对，那事实上我们之后会开一个 headpad， 那个大家可以搜寻 NG， 等下可以搜寻 NG0， 我们会开了 headpad 之后，那我们会把我们这些 status 写在上面。对，那说我们之后的黑客松我们会想要做什么事情。那我想问一下。